小姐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会流这么多血？罗子丹划伤了我的眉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明日就是进宫选妃的日子，太子妃绝不许容貌有失。明日宫验名册已经递上去了，令仪这个样子怎么还能进宫？夫人，小姐是被太子殿下送来的罗子带伤了，这事分明蹊跷。闭嘴！父亲母亲，姐姐受伤我也心疼，可太傅府不能无人赴宴，若姐姐实在去不了，玉瑶愿替姐姐入宫。我才刚受伤，你便替我想好后路了。姐姐误会了，玉瑶只是怕父亲为难。令仪，你先养伤，明日选妃宴让玉瑶去。多亏太子哥哥想到这个法子，在罗子带上做了手脚，毁了姐姐容颜，否则玉瑶如何能与太子哥哥长相厮守？若非你出身庶女，母后不同意你为正妃，我也不必用这样的法子。那姐姐呢？她如今成了京城笑话，会不会恨我？她一个毁了容的女子，还能翻出什么风浪？待你成了正妃，我给她一个侧妃名分，便算没有负的。原来如此，原来那盒罗子带不是恩赐，是陷阱。原来我毁容事实被人耻笑，全是他们亲手铺好的路。我竟然没死，回到了太子选妃前一日。小姐，太子殿下派人送了一盒罗子带来，说是藩邦进贡的稀罕物，画眉最妙。就是这盒罗子带，前世我用它画眉，里面却藏着戾气，毁了我的容貌，让我沦为京城笑柄。原来从一开始，太子和崔玉瑶就串通好了。姐姐怎么还不梳妆？进宫选妃的时辰快到了。太子殿下对姐姐真好，专门送来罗子带。今日的太子妃非姐姐莫属了。既然妹妹喜欢，不如送妹妹，你也好好画个眉。不行，这是太子哥哥给姐姐的，我如何能用？张姐，我去外面等你，你快梳妆吧，时间来不及了。早知你们郎情妾意，我早成全你们。这一世，我定让你们心满意足。姐姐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二小姐，大小姐怕是不能入宫了。她刚才画眉不小心画坏了，说让二小姐先行一步。姐姐的眉怎么了？可要紧，画坏了洗掉重画便是，怎么能不进宫选太子妃？这可是天大的事啊！天哪，怎么会有血？怕是赶不到进宫的时辰了。我一会儿会想法子赶上妹妹，你先去吧，莫要让崔府两位小姐都误了时辰。姐姐，那你一定要赶紧处理伤口，妹妹在宫里等你。太子选妃是国之大事，本宫早有明言，太子妃当从代父府崔家女中选出。崔家嫡女崔令仪何在？为何只有你一个庶女入宫？禀皇后娘娘，长姐出门前用罗子带挖眉时不慎划伤了脸，鲜血直流，怕是容颜有碍，无法进宫面圣了。怎么会划伤了脸？明知今日选妃，崔大小姐行事怎会如此鲁莽？莫不是服贬，承受不出这太子妃的泼天富贵吧？长姐自知容貌已毁，不能再选妃，所以让玉瑶代表崔家进宫。太子，他喜欢太子殿下，一直想做太子妃，如今无法接受容貌受损的事实，还在府里想法子掩饰，妄图赶进宫来。孤看藩邦进贡的罗子带极好，便赏了一盒给令仪，想必是他心急，未曾用过，一时没把控好力度，伤了脸面，这也不能全怪他。太子妃乃储君正妃，代
代表国家颜面，岂能因一己之私欺瞒天下？若日后让人发现太子妃容颜有损，岂不被天下人耻笑？臣女不愿长姐酿成大祸，故将真相如实禀告。母后，玉瑶虽是庶女，但秀外慧中，知书达理。她心善志纯，为了皇家颜面，宁可大义灭亲。儿臣很是喜欢，心意已决，想娶她为太子妃。可她毕竟是庶女出身，本宫怎么未接到崔太傅禀告令仪脸上有伤？母后，玉瑶亦是崔家女儿，身后一样有太傅府的支持，且太子妃容貌绝不能有损，儿臣别无他选。既如此，来人，拟旨崔氏玉瑶为太子正妃，择吉日完婚。只是不知姐姐伤了脸，以后要如何嫁人？你真是心善。若你长姐还想嫁入东宫，姑可允她侧妃之位。你们姐妹同心，必会相亲相爱。她容颜已损，有侧妃之位已是天大的抬举。殿下慎言，我居然不知我何时容颜受损。令仪虽未中选，却也心服口服。但殿下可以喜欢庶妹的模样，心疼她的出身，却绝不能用令仪容貌受损这种荒唐的理由来掩饰弃嫡选庶的行径。令仪，你为了争夺太子妃之位，竟然用花钿遮盖伤口，故意在母后面前撒谎，实在让姑太失望了。姐姐，你还想掩饰什么？你以为用花钿挡住伤口，就能骗过大家吗？你平日说我庶女出身不配为正妻，可如今太子殿下选了我，这并非我的错啊。崔令仪，你口口声声说自己没划伤脸，那你可敢当众把花钿卸下？女子当众卸妆，这可是奇耻大辱啊！太子殿下怎能提这种要求？太子，不可无礼！崔家嫡女岂可当众卸妆？殿下，算了，花钿是挡着伤口的，你这样岂不是要姐姐当众出丑吗？怎么，你不敢吗？皇兄也太咄咄逼人了些。崔大小姐乃名门贵女，你当众逼人除下花钿，不管有伤无伤，皆非君子所为。袁景，崔令仪是姑选定的侧妃，姑让她卸妆，与你何干？要你多嘴！太子殿下，令仪从未答应过要入东宫做侧妃，多谢三殿下相帮。但我崔令仪行得正，坐得直，不过一个花钿而已，他还决定不了我的人生。天哪，是好好的呀，完全没有伤。崔二小姐为何一口咬定大小姐毁容？莫不是骗了太子，想自己当太子妃，所以一直冤枉大小姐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看见你捂着眉毛的手上都是血。妹妹说的血，可是这个。妹妹说的是这只手吧？今晨画眉时，我意外伤了手心，大夫说只需好好养着。你是故意的，你故意把血抹在脸上，故意让我以为你毁了容，你骗我！妹妹如此言之凿凿，我毁了容，莫不是早就期盼着我被毁容？臣女倒想问问太子殿下，为何您特赐到崔府的罗子袋里，竟然暗藏剑指尖锐利器？
若非臣女觉得那裸子带造型奇异，先用手心试探了一下，只怕今日被割烂的就是臣女这张要进宫选妃的脸了。他竟然发现了！他不仅发现了，还当众把这件事捅了出来。若是父皇彻查，故谋害朝臣嫡女的罪名可就坐实了。原来如此，皇兄事忙，臣弟可以帮皇兄彻查此事，定能查个底朝天。不必，孤自己查即可，不劳二弟。令仪，是孤误会了你，听信了玉瑶的片面之词。不过孤既然已经请整选了玉瑶为正妃，均无戏言。但你放心，孤依然属意于你，孤会求母后应允，以侧妃之位迎你进门，必不委屈了你。前世毁我容颜，今生还要踩着我的脊梁骨施舍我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殿下美意，臣女担当不起。崔家金尊玉贵养大的嫡女，宁死绝不与人为妾。这侧妃我不当。崔令仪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孤已经给你台阶下了，你竟敢当众抗旨拒婚！你今日落选太子妃，孤又放话属意你做侧妃，你觉得这满京城上下还有谁敢娶你？对，就是这样。崔令仪，你就算没毁容又怎样？得罪了太子哥哥，你这辈子都休想嫁出去，只能做个老姑婆。皇兄这话可就说错了，臣弟的脑袋硬得很，皇兄想抢，怕是抢不走。母后，今日皇兄既已选定崔家二小姐为太子妃，那儿臣便斗胆，求母后为儿臣指一门婚事。儿臣觉得崔大小姐端庄聪慧，有勇有谋，乃天下女子之典范。儿臣求娶崔家大小姐崔令仪为正妃，一生一世护她周全。你竟敢当众打我的脸，接盘我看上的女人！太好了，太子选了庶女，本宫正愁没法拉拢崔家，如今景儿求娶嫡女，崔家真正的势力还是落到了我亲儿子手里。好，令仪本就是本宫最中意的儿媳人选，这简直是天赐良缘。传本宫懿旨，赐婚三皇子与崔令仪，择日大婚。就算你崔令仪攀上了三皇子又如何？我可是未来的太子妃，爹爹此刻定会对我刮目相看。爹爹，女儿回来了，女儿今日可是成了。父亲，你疯了吗？我可是皇后娘娘刚刚亲封的太子妃，你竟敢打我！逆女，你还有脸提太子妃？你做的好事，竟敢背地里勾搭太子，在骡子袋里藏刀片，算计你长姐的容貌。崔家锦衣玉食养着你，还填不满你的野心。你知不知道，太子这是想毁了令仪做侧妃，又裁你做正妃，好将我崔家两个女儿都攥在手里。这蠢货被人当了枪使，还洋洋得意。他怎么知道的？肯定是崔令仪这贱人告的状。既然撕破脸了，我也没什么好装的。姐姐少在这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，你再不甘心，也给我咽下去！无药可救，来人，把二小姐押回偏院。从今日起，将二小姐死死禁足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也不准探视。放开我！我是太子妃，你们这些贱奴敢碰我，父亲，你一定会后悔的！小姐，太子殿下来了，还带了礼物进府，说是要亲自给小姐赔礼道歉。赔礼？太子昨日才被落了面子，今日竟能拉下脸来赔礼？令仪，昨日大殿之上是孤想差了，被那玉瑶的眼泪迷了心窍。孤回宫后一夜未眠，满脑子都是你。殿下若是大清早来发疯的，臣女便不奉陪了，请回吧。装什么清高？只要孤稍微放下身段，许你些好处，你这女人还不是要感恩戴德的贴上来？
你别气，姑想过了，玉瑶到底是庶女，确实委屈了你。只要你肯进东宫，姑保证对你和玉瑶一视同仁，你们姐妹同嫁一府，共侍一夫，岂不是一段千古佳话？共侍一夫，殿下怕是得了失心疯。你与我那庶妹背着我暗通还曲，甚至在御赐的罗子袋里下刀子，想毁我容貌。如今阴谋败露，竟还敢恬不知耻地说出佳话二字。那都是姑想让你做侧妃的权宜之计。殿下，收起你那套令人作呕的把戏。你与崔玉瑶简直是绝配，天生的一对蛇鼠一窝。我崔令仪就算绞了头发做尼姑，也绝不扑入你那肮脏的东宫半步。崔令仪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你以为母后赐婚了，你就能逃出姑的手掌心？谁这么大胆子，放肆！皇兄，你这手伸的未免太长了些。皇兄，你竟敢碰本王的未婚妻！元景，你竟敢对姑动手！你这是以下犯上，你在跟姑抢人！皇兄莫要颠倒黑白，母后已下令礼部拟旨，令仪如今是本王名正言顺的未婚妻。倒是皇兄跑来太傅府纠缠弟妹，若是传到父皇耳中，这以下犯上的罪名，不知是谁担着。今日风大，怎么穿得这么单薄？这红梅是我今晨在母家宫里折的，正好配你。多谢殿下，我正想着京郊的梅林开得正好，不知殿下可愿同游？求之不得。太子殿下，你不要玉瑶了吗？你后悔选我为太子妃了是吗？你哭什么？身为太子妃，要为姑分忧解难，如若可以助姑一臂之力的，让出太子妃位又有何妨？你不是说愿意与我在一起，不论名分你也心甘情愿的吗？玉瑶被爹爹关的实在害怕，怕殿下心里有了别人。若不是你，姑何至于沦落到被这般羞辱的地步？这满园傲选红梅，不及你分毫。殿下谬赞，皇家儿郎总惯会说些好听的。太子那般虚伪狠毒，他这般尊贵的身份，可是真心。我常年征战，见惯生死，最厌恶后宅那些安杂算计。你若嫁我，我许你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此生为崔令仪一妻，绝不弃。殿下，此言当真？天地为鉴，绝无虚言。走吧，我们摘些梅花去送给母后，她定喜欢。参见母后。参见皇后娘娘。免礼免礼。你与景儿真是天造地设，就是不做太子妃又如何？做本宫的儿媳，绝不委屈你。母后说的是，三殿下与姐姐感情极好，只是嫁入皇家不比寻常人家。姐姐日后身为正妃，可得大度些，早日为殿下选几房懂事的侧妃才是。太子妃说的极是，贤良算得什么优点？既然太子妃这般贤良淑德、大度容人，吴嬷嬷，老奴在。把本宫桌上那几本画册拿来，顺便再去把太子叫过来。本宫正好借着太子妃这份大度，给太子选2位世家嫡女做侧妃。太子妃，你意下如何？参见母后，您找我何事？太子，你大婚在即，本宫仔细斟酌，从世家贵女中挑了2位，一文一武，家世显赫，正好给你做侧妃。你的后宅需要能真正辅佐你的人，早日诞下皇长孙才是正事。儿臣谨遵母后懿旨。儿臣全凭母后做主，多谢母后恩典。母后说的极是，为皇家开枝散叶是我们的本分。臣女觉得，三殿下大婚也该纳几房妾室才是。本王不眷恋那些乱七八糟的后宅私情，有令仪一人足矣，绝不会再娶侧妃纳妾。母后，今日我元景在此立誓，此生只有崔令仪一位妻子，一生一世一双人。看太子妃这般大度，既然皇兄喜欢我府上那个歌妓，不若本王明日就把她送到东宫做个侍妾。想必太子妃如此贤良淑德，必然是不会介意的吧？当真？当真？那姑就笑纳了。到底是庶女出身，眼皮子浅薄，小家子气。
你以为为夫君那些阿猫阿狗便是贤良，殊不知在我皇家，你这种做派只会平白惹人耻笑，丢尽了东宫的脸面。公公，我息怒，臣女知错了，臣女只是……够了！你给本宫听清楚了，东宫的血脉不容低贱之人混淆。太子的长子必须由身份尊贵、家世显赫的侧妃来。父亲，母亲为姐姐准备了100多台嫁妆，为何我的只有这区区几十台？你们就是苛待庶女！这是我的吩咐，你长姐的嫁妆由她母亲备下，你的嫁妆只按太傅府的规矩，庶女出嫁48台。因为你嫁入东宫，为父已经多为你备了20台，你还想如何？难不成府里的钱财全为你备了嫁妆，其他姐妹又将如何？若你不满意，自可不要崔家的嫁妆，不做崔家的女儿，让太子为你准备即可。若无太傅府做后台，我怕是连东宫的大门都进不去，我只能忍。哟，这就是太傅府嫁女儿的排场，怎么这么点嫁妆？你不知道吧？这可是个庶女，靠耍手段抢了自己嫡姐的姻缘，才爬上太子妃的位子。太傅府嫌她丢人，哪肯多给嫁妆？笑吧，你们尽情的笑吧。等本宫将来坐上皇后的宝座，定要让你们后悔今日的所作所为。哎，你看见今日抬进来的嫁妆没？那叫一个寒酸，连头一台的玉如意都不是满翠的，庶出就是庶出，上不得台面。我听说过几是2位侧妃进门，柳侧妃家可是备下了100多台呢。咱们这新主母啊，只怕是坐不稳这正妃的位子喽。殿下，我是您的正妃，您就任由下人嘲笑我嫁妆寒酸，嘲笑我连侧妃都不如吗？你一个低贱庶女，毫无母族助力，姑顶着多大压力娶你？大婚之夜你不仅不伺候，反倒像个泼妇一样在这胡搅蛮缠。姑真是瞎了眼，你给姑好好冷静冷静，今夜你自己歇着吧。荒唐！堂堂储君与储妃，大婚之夜闹得满城风雨，不全周公之礼，徒让自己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本宫对你真是失望至极。既然太子妃这般无能，连伺候夫君都做不好，那就回去好好反省，等侧妃进门，再教教你规矩。皇上、皇后娘娘赏3皇子妃东珠10豁，极品玉如意10饼，血燕百合。天啊，3皇子妃这排场，连帝后都给添了这么多妆。再看看咱们东宫那位太子妃，大婚时才几10台嫁妆，寒酸的连个侧妃都不如。快走吧，别站在这丢人现眼了。姐姐今日大婚，妹妹特来添妆，这是母后赏的玉如意，勉强放在姐姐嫁妆的第1台，也算长个面子。妹妹睁眼看看，嫁妆的前10台全是父皇母后赏下的极品满翠玉如意，妹妹这饼怕是连塞进后头的箱子都嫌占地方。怎么可能？你只不过是个皇子妃。给崔家嫡女的嫁妆肯定跟庶女的不一样啊，就算你是太子妃又如何？急跟什么？明明我才是太子妃，为什么全天下的好东西还是她的？崔令仪，你别太嚣张！嚣张？妹妹急什么？好戏才刚刚开始呢。令仪，我终于娶到你了。这是我的府内对牌，从今往后，这3皇子府你说了算。殿下，你我今日才成婚，我的命都可以给你，区区俗物算什么？他没有一丝试探和防备，他给了我所有的尊重与偏爱。别怕，我来。
以后每一日的晨起，我都为你画眉。好。姐姐新婚宴里真是容光焕发啊！妹妹倒是清瘦了不少。三弟倒是好福气。哎呀，殿下，臣妾的玉步摇掉了一根流苏，您可得赔臣妾。柳氏，你竟敢冲撞本宫！哟，太子妃娘娘息怒，臣妾昨夜伺候殿下太累了，腿脚不稳。娘娘这么大度，肯定不会怪罪臣妾吧？够了！在皇极殿外大呼小叫，成何体统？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东宫妻妾在殿外便如市井泼妇般争风吃醋，本宫的脸都被你们丢尽了。母后息怒，儿臣太子妃无能，连后宅都镇不住，如何堪当一国储妃？吴嬷嬷，老奴在，即日起你便去东宫，替太子妃好好管管后宅规矩。东宫的对牌暂且交由你掌管。夺我的管家权，那我这太子正妃岂不是彻底成了任人拿捏的空壳？殿下，您帮我说句话。他简直是个累赘。好，景儿此次剿除南疆匪患，筹措军饷，调度有方。崔太傅等一众清流也极力推行。景儿，你真是我大渊的栋梁。皆是父皇教导有方，儿臣不敢居功。青州雪灾，这次的赈灾军粮，朕决定也交由你全权押送。老三借着崔家的人脉，这半年来在朝堂出尽风头。父皇看他的眼神，简直比看我这个储君还要看重，绝不能让他再立功。老三马上就要启程押运青州赈灾军粮了，他在朝堂太碍眼，姑绝不允许他活着带功回来。殿下的意思是，你在户部掌管粮草，去把拨给青州的军粮暗中全换成发霉的陈米和沙石。殿下，这可是杀头的大罪，若前线将士哗变，只要前线哗变，老三押运不利，这颗脑袋就保不住了。除了他，你柳家在东宫才能高枕无忧。立刻去办。殿下，您这是怎么了？你还有脸问？若不是你这废物毫无母族助力，姑何须去倚仗柳家？如今姑被老三踩在脚下，受尽父皇训斥，全是因为娶了你。最近朝堂上弹劾姑的折子像雪片一样，皇祖母年事已高，只盼着能见重孙。姑今天就把话放这儿，你们三个，谁能最先给姑生下东宫长子，谁就是东宫真正的女主人，谁就是未来的皇后。谁生下长子，谁就是正妃。他这是要废了我！不行，我绝不能让他们生在我的前头。娘娘，这可是民间搜罗来的生男秘方。虽然这药引子是壁虎的胎衣，但据说最是灵验。只要能怀上殿下的骨肉，再恶心的东西我也喝得下去。太医，这几个月我吃尽了苦药，为何肚子还是没有半点动静？难道是我身子太弱，受不住孕？娘娘凤体安康，此次之事强求不得，还是顺其自然为好。顺其自然。不对劲，这老匹夫每次来请脉都吓得发抖，说话吞吞吐吐。太医院肯定瞒了我什么天大的事儿，难道是有人在暗中害我？大夫，我这半年来一直喝求子的汤药，却毫无动静。您帮我仔细看看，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夫人，您这根本不是求子药能治得好的。大夫，您什么意思？夫人体内寒气淤积，身体受损极重。从脉象上看，您大约在半年前曾服下过一剂极寒的虎狼之药，且药性霸道，直接绝了根本。极寒的虎狼之药，不可能！
我半年前大婚，我从未乱吃过东西。大夫，您是不是诊错了？只要您能治好我，多少银子我都给。夫人，就是华佗在世也无力回天了。那虎狼之药药性太猛，已经彻底伤了您的根本。夫人，您此生绝无可能再生养了。说，大婚当夜，本宫喝下的那碗安神汤，到底是谁熬的？娘娘，那碗药是殿下身边的大太监王关公亲自去太医院拿的药材，连夜熬出来的。王公公，殿下的贴身太监。奴才亲耳听见王公公吩咐熬药的宫女说这是殿下的意思，那药是红花和麝香熬成的绝子汤。殿下的意思，这太子，我满心欢喜嫁给他，大婚之夜，他竟然赐我一碗绝子汤！放肆！谁准你直接闯进来的？殿下，半年前大婚那碗安神汤，是不是你命人给我灌下去的？是姑又如何？为什么？我是你的正妃啊！是你亲口说不在乎我的出身，是你用罗子带回来，长姐也要娶我的。你为什么这般狠毒，断了我做母亲的权利？还有脸问为什么？你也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，一个低贱的庶女，生下的孩子只会是东宫永远洗不掉的污点。留你一条命占着正妃的位置，已经是姑天大的恩赐了。低贱污点，我费尽心机踩着亲姐姐上位，换来的竟是新婚之夜夫君亲手灌下的一碗绝子汤。既然我的存在是个笑话，既然你们都想要个血脉高贵的皇孙，好，我成全你们。殿下，这是臣妾亲自守着炉火熬了3个时辰的大补汤，给殿下和妹妹补补身子。你这毒妇倒是学乖了，没再闹什么要死要活的把戏。姐姐这正妃当的，倒比下人们还勤快。臣妾要是怀了皇孙，定不会忘了姐姐这碗汤的功劳。妹妹身份高贵，理应早诞皇孙，为殿下绵延子嗣。臣妾只求能伺候殿下，便心满意足了。崔令仪有3皇子护着，我斗不过，可你们这对作践我的狗男女，就在我的掌心里。殿下，这是臣妾送您的大礼。血脉高贵是吗？嫌我低贱是吗？既然我生不了，你们这辈子也别想生。喝吧，多喝点，多喝一口，你们的死期叫尽1分。来人，快传太医，把这些菜全给本王撤下去！怎么回事？太医呢？快宣太医！微臣恭喜皇上，恭喜皇后娘娘，3皇子妃脉象圆滑如盘珠，这是喜脉呀！皇妃有喜2个月了。令仪，我要做父亲了，我们有孩子了。殿下，我们有孩子了。好，今儿拔得头筹，这是我皇家天大的喜事。传朕旨意，赏3皇子府黄金1万两，极品血燕百合，即刻送入府中。崔令仪竟敢怀上老3的种，姑绝不允许冤亲有后。带上东宫最精锐的杀手，给姑潜入3皇子府，不惜一切代价，去把那个钟给姑打下来！令仪，幸好殿下提前在府中布置了机关。殿下，你快回来！
令仪，你有没有伤到哪里？我没事，孩子也没事。这等身手绝不是普通刘妃，四爪金龙，东宫专属的暗卫徽锦。太子，你竟敢动我的妻儿！皇兄，你找死！太子，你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将脏手伸上令仪和孩子。今日我便要在父皇和满朝文武面前揭露你的罪行。昨日有死士潜入儿臣府中，妄图刺杀怀有身孕的皇妃。刺客虽服毒自尽，但这内衣上的东宫暗纹却是铁证如山。一派胡言！老三，你这是构陷！随便拿件破衣服绣上暗纹，就想把脏水往姑身上泼，你好恶毒的心思！皇兄，这暗纹的丝线乃是江南贡品天鱼丝，整个京城除了父皇，只有东宫才有。你要如何抵赖？父皇明鉴，儿臣冤枉，定是有人监守自盗，陷害儿臣。竟连未出世的骨肉都不放过，朕怎生了这般毒辣蠢笨的东西？够了！传朕旨意，太子德行有亏，罚俸1年，禁足半月，京郊3大营兵权即刻从太子手中交由景王执掌。父皇！太子，你们大婚比景王更早，怎么东宫这3个人肚子到现在全无半点动静？母后，儿臣不必多言。今日既然太医在此，太医去给太子和他的妃嫔们挨个彻查身子，本宫倒要看看到底是谁出了问题。查吧，好好查查。殿下，您送我的大礼，如今该是揭晓的时候。给本宫仔细查，任何隐疾都不许瞒报。太医，2位侧妃身体如何？回殿下，2位侧妃娘娘气血瘀滞，脉象极弱，恐是极难受孕之体啊！殿下，臣妾不知啊，殿下。劳烦太医也被本宫看看吧。太子妃娘娘，太公受损至深，已绝生机。父皇母后，是儿子嗣单薄，儿臣有罪。荒唐！3个妃子竟然全有问题！太子，把你的手伸出来，让太医给你也好好查查。查便查，孤正值壮年，身体康健的很。太医，太子脉象如何？你这般失态，成何体统？皇上啊！太子殿下他根本不是子嗣单薄，殿下体内郁结着极毒的绝嗣药性，要引入骨髓。殿下他被人下了猛药，此生再无可能有后了。说什么？你敢诅咒大元储君断后？来人，把这满口胡言的老匹夫拖出去砍了！老东西，你敢咒姑？姑身体好得很，怎么可能绝嗣？说，是不是老三指使你构陷姑？殿下，微臣就是有100个胆子也不敢撒谎啊！那绝嗣的药极霸道，无色无味，非一朝一夕之功。殿下定是这几个月来日日服用，才知药毒攻心，神仙难救啊！日日服食，这几个月姑入口的东西，除了每日的膳食，便是补汤。给朕封锁东宫！谁敢毒害大渊皇嗣，朕要诛他9族！诛9族，好啊，那就让这虚伪的皇家给我崔玉瑶陪葬。陛下息怒，不用劳烦御林军了。太子妃，你这是何意？陛下不必查了，那绝嗣药是臣妾下的。你说什么？是你毒害太子？你这个毒妇！你疯了！姑是你的夫君，姑若绝嗣，你这辈子也别想做太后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害姑？滚开！您怎么不问问您自己？新婚大喜之夜，您亲手赏我的那碗安神汤里到底放了什么？你胡说什么？姑听不懂。皇上，半年前大婚之夜，太子命贴身太监在臣妾的药里下了极寒的虎狼之药，臣妾的胞宫早就彻底毁了，此生绝无可能生养。是你亲口说，我一个低贱的庶女生下的孩子只会是东宫永远洗不掉的污点。
既然你嫌我低贱不配生，那我们就一起断子绝孙。你服毒了，快救人！来人！救人没用了，我来赴宴之前就已经喝下见血封喉的毒药。殿下，这断子绝孙的滋味如何？黄泉路上，臣妾等着你。孽障，孽障啊！皇家的颜面全毁在你手里！皇上，护驾，快传太医！皇上，您终于醒了。传朕旨意，太子失德，骨肉相杀，天理难容，即刻将太子捉拿，褫夺太子之位。皇上，废太子无德无后，参乃国之大不幸。臣教女无方，误入虎狼之地。臣恳请皇上开恩，准许柳氏与废太子和离，脱离苦海。臣也恳请皇上恩准王室和离。臣愿将家财充入国库，只求与废太子划清界限。准了。皇上，国不可一日无处。如今废太子大罪已定，人心惶惶。臣等恳请皇上顺应天意民心，早定新处，以安天下苍生。恳请皇上早定新处。皇兄，你作茧自缚。如今这满朝文武，竟再无一人肯为你求情，墙倒众人推，这就是你的下场。殿下，老三想踩着姑的尸体登基上位，做梦！舅舅那边怎么说？禁军统领可打点妥当了？国舅爷以3金家财暗中集结了800死士，买通了玄武门的禁军，只等殿下一声令下。只是没有兵符，恐怕难以号令更多人马。拿姑的密令去，告诉舅舅，趁父皇病重，老三明日离京祭天，给姑直接杀进进宫，姑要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杀进太极殿，挡孤者杀无赦。这逆子竟真的敢举兵谋反！朕大半辈子的心血，绝不能毁在这个逆子手里！父皇，儿臣来看您了。逆子，你安敢弑君谋逆，你就不怕遭天谴吗？天谴！父皇，既然你不仁，就别怪儿臣不义了。你宁可把皇位传给老三，也不肯留给姑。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传位技术在哪儿？交出玉玺，姑还能留你当太上皇。逆子，朕就算是死，把诏书带进棺材，也绝不会传位给你这个断子绝孙的逆子。那你就带着你的江山下地狱去吧，老东西，去死！啊！今日城门突然戒严，玄武境禁军暗中换防，这绝非寻常。殿下，你务必要赶上。你不是出城了吗？皇兄，你真以为你那点拙劣的伎俩能瞒天过海？我杀了你！皇兄，你输了。
太子谋逆弑君，十恶不赦，即日起贬为庶人，发配青州苦寒之地服苦役，无诏永生不得回京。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求父皇饶命啊！青州那是不毛之地，儿臣会死在那里的。拖下去！朕此生再不愿听到这逆子的声音。逆贼已除，让国本不可一日空虚。三殿下平叛救驾，文韬武略，深得天下民心。老臣恳请皇上顺天应人，早立三殿下为大渊储君。静儿，你上前来。静儿，这大好河山交给你了。今天这身衣服太重了，辛苦你了。有殿下陪着，这点重量算什么？令仪，等大典结束，我就下令免去你之后所有的请安跪拜之礼。我远景的妻子不需要向任何人低头。殿下，令仪，从今往后，这大界的江山，我与你共享。时辰到，迎太子、太子妃入宫。起驾！臣等参见太子殿下，参见太子妃娘娘。太子、太子妃千岁，千岁！前太子当政时，东宫采买竟虚报5成中饱私囊。从今日起，所有旧账一律严查，凡是手脚不干净、暗通前朝余孽的，统统拉出去处理了，绝不姑息。娘娘饶命，奴才知罪。恭喜殿下，恭喜娘娘，母子平安，娘娘诞下了皇室嫡长孙啊！好，好啊！这孩子眉宇间透着帝王之气，一看便是我大渊未来的真龙。传朕旨意，皇嫡长孙赐名元成，寓意承袭大统。儿臣代臣儿谢父皇隆恩。今日大喜，传诏大赦天下，普天同庆。听说了吗？京城传来天大的喜讯，太子妃崔氏平安诞下皇室嫡长孙，皇上大喜，大赦天下呢。那咱们这儿的囚犯能赦免吗？别人行，这谋逆被废的庶人可不行。圣旨特意提名，谋逆大罪，永不赦免。崔令仪生了老三的嫡长孙，不，姑才是储君。姑被玉瑶那毒妇害得断子绝孙，老三凭什么拥有这一切？你胡说！姑没有断后，姑是皇帝。成儿这股子倔劲儿，简直跟殿下一模一样。他是姑的嫡长子，自然随姑。不过他这眉眼间的聪慧，倒是全随了你。殿下，娘娘，快进宫吧！皇上快不行了！晴儿，朕的江山就交给你们了。恭送父皇！吾皇万岁万万岁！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岁！众爱卿平身。